来了。亲爱父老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场空啊。刚打了个小玉米窝，小半包吧。现在等了半个小时，准备开始钓了。下面有个大哥也在钓，今天鱼情不行，他说9点过来，到现在还没上鱼。唉，太热了今天。这把杆子是6.3米的，老套路吧。4节3的线。今天带了一个椅子，等一下坐在这里，坐在这里会摇来摇去啊，那杆尖动来动去不好看。今天是钓焖杆的。今天窝子打的比较小，上鱼速度应该会比较快一点。静候佳音吧。来了，感觉像埃及这个力道。别去那边，别去那边。哇，不小啊，不小。鲤鱼。还可以，1斤7、8两吧。哇，手拖了一下，这个线松了，我看到了。鲤鱼。哼，不大。第2条还行。哪里有2斤呢？这个1斤多，1斤多。来了，哎呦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个，终于等到了。也不大哦，也是宽一点而已，宽一点点，不大。回家干饭去了，收了。你全要去吧，你这3条鱼你全要吧，我不要。我家鱼缸还有几条大的。嗯。你怎么不要啊？今天就3条鱼。你怎么不要啊？我家鱼缸还有几条大的。都是钓的。哎，都是钓的。那些都。嘿，这有什么？最不缺的这是鱼。我来拿一下。行，我倒过去。前几天钓的鲤鱼，今天把它修了，拿点酸笋给它焖一下。好久没吃鱼喽。哎呦！
3个菜，生活奔小康。这个干饭环节又回来了，苦瓜，这个是酸笋，这个是鱼，还有个小白菜。今天米饭就打少一点，等一下我还要搞2碗粥。这小酸笋很香啊。这个是鸭蛋。刚才剩下半瓶啊。哎，舒坦。今天那个大哥他也是钓鲤鱼的，他也是用老坛玉米，但是他一条没钓到。我观察了他最主要的原因是打窝没打好。他打窝就直接打到那个浮漂下面了，鱼都找不到那个玉米。他早上9点钟就过去了。我给鱼给他没别的意思，主要是他钓不到。这个竹笋是上次自己泡的，成色还行，蛮酸的了。时间还不够久啊，这个香味还是稍微差一点。才泡了半个月多吧。搞点菜才行，还没吃过瘾呢。